迎再回到华视新闻杂志节目。您刚刚在上一段节目当中已经看到了，我们今天邀请一位来自日本的超级主播加入了主持的阵容，他就是风靡全日本，大家叫他阳光小子的以武阳光先生。以武阳光，他是《五体不满足》这本书的作者。以武他虽然你可以看得出来啊，他天生没有手没有脚，但是热情开朗的个性、幽默感秀的特质，以及不向命运屈脑的精神，带给大家相当大的启示。而关于以武的魅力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段介绍。坐在电动轮椅上前行的就是以武阳光，虽然。